好，我是唐丽琪，又到了周报时间，我们来看11月2号到11月8号这些星象呢对个别星座的影响是如何。我们来看工作上了，那就是处女、天平、射手跟双鱼了。处女星座的朋友，其实在这段时间你的出差几率大增哦，而且对你来说呢贵人运蛮好的，所以忙归忙，奔波虽奔波，但是成事的效果很好。而天秤座的朋友呢，则是最近蛮多事情要交涉的哦，所以是这些事情搞得你晚上都睡不好觉，很多事情一日数变，而且大家的目标是不一致的，所以对你来说，你光是协调就花很多力气了，辛苦你了。而射手座的朋友呢，则是事业运蛮旺的，那最近也有非常多的团体啦对你感兴趣，不断的来争取你合作的机会，这些机会不抓又不行，但是抓了又蛮多三教九流，你就看着办吧。另外还有双鱼座的朋友，其实双鱼座的朋友呢，你的对应的宫位非常的强大哦，所以很多事情形势比人强，我们要看人家脸色。可是相对的，如果你是聪明人的话，你就能趁势而起哦。我们来看一下跟感情有关的部分，那就是金牛、双子、天蝎跟水瓶了。金牛星座的朋友，我说过你在感情上会火起来哦。所以这当然也代表你的一些才华表现，或者是最近在感情上还蛮有一见钟情的机会哦。那当然一时冲动也是很棒的啦，所以千万不要压抑自己的感情要注意一下，很容易怀孕哦。而另外一个是双子座了，双子星座其实最近在工作上你的爆发力蛮强的，所以很多人会看到你这个有魅力的一面哦，而对你心生爱慕，或者是有点暗恋你哦，你可千万不要太得意哦。那另外还有天蝎座了，天蝎星座的朋友最近应酬蛮多的，是蛮容易惹来烂桃花，所以你要当心哦，因为莫名其妙就会有一些已婚的人对你感兴趣。另一个是水瓶座了，水瓶星座的朋友跟另一半之间呢，性的部分要搞定哦，因为这个地方不搞定的话，很多事情就谈不下去了。我们来看一下钱的部分咯，那就是巨蟹跟狮子座了。巨蟹星座的朋友最近终于进账了，或者是谈定了或谈妥了，而且你最近也有蛮有花钱的欲望哦，所以左手进右手出是很可能的，稍微克制一下。另一个则是狮子座了，狮子星座群星位在你的财帛宫位，所以你特别的想要赚钱或掌握这些机会，相对的压力大的情况下，你也会有乱花钱的迹象哦。那还有可能最近房地产的部分让你比较伤脑筋，这部分的金钱要好好搞定哦。另外我们来看健康是两个星座了，那就是白羊跟摩羯座。白羊星座的朋友其实要注意交通问题哦，因为还蛮容易因为交通的关系受伤，或者是有一些东西要修理，也算是破财，也算是让你跛脚了。另一个是摩羯座，摩羯星座的朋友人红是非多，当然也会造成你的劳累，你的劳累都会显现在脸上哦，看起来就是很不舒服的样子，所以要好好的打理自己。